你因为鼻塞想动手术，却害怕手术的时候出血，以及手术后鼻子填塞的过程，有难行。今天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常见鼻腔手术后的填塞物。第一个，我们最常在医院使用就是最古老的凡士林纱条，它没有弹性跟吸水性，所以必须要用强力压迫的方式去止血，所以术后非常的不舒服。后来呢，渐渐发展出一种发泡的泡膜，它本来是一个薄薄的小板子，放到鼻子里面之后呢，渐渐吸血就会慢慢的膨胀，达到压迫的效果。而最近呢，因为慢慢有自体溶解的鼻棉塞条逐渐的普及，术后也会不用拔除，因为它会自己吸收。在医师帮你清除干净后，术后的第二天就可以顺畅的呼吸。后来呢，甚至开始有一些增强凝血以及轻度填塞的产品产生，让你术后也会恢复得更好。不过呢，这些新的医材都需要一定程度的自费。如果你有手术的需要，或者是你对于鼻塞手术的术后填塞感到非常的害怕，都可以跟医师好好的讨论哦。